这个长跑，这是我俩的定期性。所有他感受这个东西也是感受的。好，一个再换，他试一下，他给我跳摇了。
Because I thought it's kind of cool. Hey, wait. Yeah.